种是什么呢？身体异味飘散，就连喷嚏、咳嗽也不治。哎呦，真的，我有一次坐公车坐在靠窗，就突然一个高中生坐下来之后就，他因为刚运动完，整个都酸臭味飘过来，我想，怎么回事？就在这个同时，他开始扇风，更不得了，我快吐了，因为他有狐臭，整个就味道很浓，我想不行，我要憋气，因为我等下就要下车了嘛。可我憋气的同时，我就眼角余光瞄到，他整个把鞋袜脱下来之外，他也这样脚趾这样透气对，超恶心的。这还不夸张的是可能是因为冷气太强，他就突然打一个喷嚏，差点喷到我脸上都口水，我受不了，就赶快下公车去等下一班公车。好恶心太恶心了，有异味的。你知道我20年前还没进唱片公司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住在三重嘛，在三重租房子，所以每次从三重要搭公车到台北，但那个时候的公车不是都有冷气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当公车又没冷气，而且上下班时间又很塞。我跟你讲，什么味道都有，而且我曾经就是好不容易坐到一个位置，然后后面陆续的人上来很多，然后一个中年男子就站在我旁边。你中年男子比我干嘛？而且因为我坐着，他站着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有时候一挤，他就一直往我这边靠。你有被触碰、侵犯？触碰是还好，可是你就会闻到一些不好的味道。我觉得闻到味道都还算，因为我窗户打开，我可以看外面。你知道他后来怎么样吗？他公然在公车上面这么拥挤的时候，他在挖鼻孔。挖完鼻孔之后，他就把它放在这。他放在这边的时候，他站着，刚好我坐在他旁边，我就看到他的手一直在。弄成一个小圆球，吃掉小圆球，他自己要吃掉的。没有吃掉。老实讲，那个味道还不差，咸咸的。对。因为你坐在旁边，你就很怕他搓，会不会就往你这边丢过来？你不要盯着他看，你盯着他看，他就怎么样？跨上，然后。我跟你讲，然后我就一直看到他搓完之后，他就会有时候一挤一动的时候，他就趁机就丢了，然后一直看他挖到三重，哎，对，他就是习惯性一直挖。那我就觉得说，公车这种东西，你说要挖鼻孔这种不是很优雅的动作，其实真的不适合在公共场所做。他拿也蛮多的，对啊，有一个这杆子，对，他勾的这样挖，不然他这样拉就没办法。而且我发现有些人一挖会越挖越上瘾，对，完全不怕别人在看他。所以那个公车站牌哦，那个一个杆子，你千万不要去碰触，你就常常有时候一摸哇，完蛋了，黏糊糊的，你就知道不对劲了。鼻涕有的会擦在上面，对，就抹在那个杆子上面。那都是以前吧，现在的公车很20几年前的公车会这样。现在的公车都很干净、很舒适。异味也不都是中年男子造成的，女生也会，有的时候阿婆也会，因为阿婆她们喜欢在头发上喷那种很奇怪的味道，明星花露水，就类似明星花露水那一类的啊。那阿婆以前的那个年代啊，普遍长得比较矮小。我以前坐公车经常碰到什么状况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大家挤到连那个杆都没东西拉了，那我们可以这样子那个嘛。然后我前面呢跟我面对面这个阿婆那个身高啊，大概直到我的肚脐这边。我跟你讲，他本来可能到这里，可是因为他要重心啊，因为他抓不到上面啊，也连我都没得抓了，所以他只好这样子控制住。所以他跟你面对面。对，就跟我面对面啊，因为这样子路啊，你颠簸上他还可以抱住我啊。他头在我这里，好，然后他从他头皮散发出那个明星花露水的味道。发油，老人家有那个发油或明星花露，就是明星花露水，然后他头皮渗出的一些那个汗水，好，然后加上老人味，什么东西哦掺杂在一起。我也没得移动啊，因为我旁边都是人，我等于也是就是等于被大家夹住了这样子嘛。你看一个阿婆，然后脸靠在我肚脐上面，然后不小心车子一晃动，她又下滑，好，那你就觉得一种，我有一种感觉被侵犯的感觉啊，可是对方就是阿婆，那主要是那个异味，然后呢，那个讲到咳嗽，那个 SARS 期间真是要人命啊，因为大家都怕咳嗽嘛。对。有时候我说也要多一点包容啊，因为我自己就曾经碰过那种奇怪一上车。就不晓得喉咙好痒哦，好那怎么办？那因为大家对这个很敏感啊，对，我就咳就会，我就忍耐，然后旁边坐一个先生很好心哦，我笑脸呢，你有安怎无？那我想说要回答他才有礼貌。好
超萌呀！超浮夸的你。荒谬大师到底说了什么，让现场陷入疯狂？那脚臭到了严重的时候呢，因为它会渗那个脚油，哇，那个脚油哦，你卡到不得了。如果手套有去摸到，你这只手哦，我跟你讲，臭3天我跟你讲。所以有人脚臭到没办法，真的，唯一最后一条路就。因为他用什么吊死网笑啦，用什么都没用。那旁边坐一个先生很好心哦，说笑脸呢，你有安怎无？那我想说要回答他才有礼貌。啊！秋。超萌呀！超浮夸的你。我觉得半个月你是压抑哦，真的压抑。我已经没有办法让你这样。我就整个喷在他脸上，哇，被他哦咒天骂地，那个车程哦30分钟，足足被他骂了30分钟，然后惊动全车的人，连司机都我一下请他司机，赶快把那个口罩拿起来就戴起来了。哦，素心姐，我觉得啊，如果车上有异味，比如说如果你是坐公车或者坐什么车，至少你下一站赶快下车。如果真的受不了，我觉得最恐怖的是坐长途飞机。对，你知道吗？下不了车。我们有一次坐长途飞机，然后一坐上去的时候还没有异样，就是开始弄东西起飞了，对不对？那起飞了之后，开始就会觉得闻到一个很奇怪的味道，这样说这是死老鼠吗？还是咸鱼吗？还是臭掉的鱿鱼呢？就一直很强烈的那种咸鱼味，一直飘出来，一直飘，然后越来越浓烈哦，然后就开始想说，到底什么味道，怎么会这么臭？然后突然间就开始意识到，这个好像是那种脚臭味，对不对？哎呦，然后原来是我们后面那个人啊，他就上飞机之后很舒服，之后他就开始脱鞋，因为你要长途旅行，这样就会换鞋子。可是问题是一般人脱鞋，顶多你就闻到酸酸的味道，一阵子也就没有。他就是非常重的咸鱼味。然后那时候真的觉得快要吐了，但是我相信应该不止我有感觉，他周围的人都有感觉，旁边应该闻得更大家都很想吐了。可是到底怎么办呢？突然间我觉得应该有人按服务钮还是干什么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空姐就跑到了他的后面那个位置的，好像有下，然后默默的大家小声讲了一个什么，你知道后来空姐做了一个什么动作吗？空姐就拿了一罐那个空气清新剂啊，然后从那个他不能只喷一个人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他们好聪明哦，他们就整排这样走到就做一个很简单的动作，这样喷过去。然后就是避免他觉得尴尬，因为如果只喷他，可能要整排喷过去。可是我跟你讲，那个只能挡一会儿，他的脚真的臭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技巧压不掉，压不过。压不掉，真的就只有那一阵子，然后后来又开始臭到一个，我的天哪！你知道那一趟旅程有8小时哎。人都很爱脱鞋。那脚臭到了严重的时候呢，因为它会渗那个脚油。哇，那个脚油哦，你卡到不得了。如果手套有去摸到，你这只手哦，我跟你讲，臭3天我跟你讲。你一定要卡到那个脚油。所以有人脚臭到没办法，真的，唯一最后一条路就是真的截肢。因为他用什么吊死网笑啦，用什么都没用。截肢。是要把今天这一集冲到一种荒谬的状态。等一下预计应该会有怪力乱神出，不会。今天说好不讲鬼故事，不能，对，不行哈，老师不能讲鬼故事啊。我说一下那个身体， OK， 身体臭这件事，我觉得会分他身体的状况有没有疾病的状况，我觉得这是一种啦，这种可能就真的需要包容。可是我会跟大家说哈，就是有些人他身体发出异味，他自己是没有知觉的，所以有些时候。你会发现有些人是感觉迟钝，所以他对于别人的感受，他们是完全体会不到的。我觉得他自己习惯那个味道，对，所以他完全不知道原来他造成别人这么大的影响。所以有些时候我们就会研究发现哈，他们感觉是迟钝的，然后他自我照顾的能力也比较不好，所以他很难去体会说自己的自己的行为、自己这些味道对别人造成什么影响。那就真的像大家刚刚说的，一种就是保持距离，避免被影响。可是因为嗅觉的接收器就在这，离脑很近，所以嗅觉如果不合的话，的确会很痛苦哦。因为嗅觉是我们人当中很重要的一个，就是你感官的。就是那个灵敏的接收器，如果你接收到不舒服的感觉，它的确会对你作用很大。所以有些时候，如果遇到这种味道不舒服的，那我个人会觉得啦，要么就是可以的，就除非像坐飞机，否则你就离开好了，因为你如果不离开，真的会很不舒服。对啊。